全军出击。刚刚有说到嘛，成吨方位这里是敦煌打选手，好车好水。夫子他不像之前我们好车呢，不配射手一样。这把酷鞋的定位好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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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存在上去开团吃伤害。不管怎么样，他不像就是无射手的好车呀。那是把老夫子当和当输出位去打。大乔王昭君，我看到中路位置，大乔加上王昭君的这一套，其实是中路打人包括抢线能力都较强的一个组合，手很长。对，他们抢完线之后看了一下对方的野区，但其实也没有实质性，就他抢不到，这两个人的伤害还是比较软的。但是大乔好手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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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我赢，好手机。他们之前依靠这个组合是在中路位置拿到过一些的，因为林梦的王昭君在这个赛季刚开始的时候，在 B 组的时候就打出过非常多的亮眼操作。他不需要跟队友的配合，二技能的冰冻非常的冻到了，冻到了，就冻到了。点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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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猛，就是有额外的一个冰冻伤害的。美少女战士兄弟，血量太低了，都要回家。那这波信息已经通知给了队友 XYZ， 看下一步要做什么动作。目前他只能保证的是双线正常发育，等待 AG 超会的进攻。XYZ 想打进攻，就只能等大乔到四，才有机会。是的，大乔老夫子什么时候到四了再说吧。那先稳。那看成都 AG 超会，他现在就是河道视野都是他们的，随便动。先把上线给抢了。带着吕布一起往中转，应该是想拿下边的龙，因为是头龙暴君很好加伤害的，又是头龙，上一局头龙，这局同样也是，对，两边又要从暴君处进一些争夺了。哎，下路这个和谐是被那应该是两边换给砸死了，要换了，被 AG 枪会拿到这条龙了。一诺是直接拿，然后九月的绝幽君是选择换龙换主宰，因为确实成都 AG 的这套体系这套阵容在前期的作战能力是很强的，所以说 XYZ 选择了 B 站发育嘛，下路以发育为主。上路的话有机会杀吕布就杀一下，但是阿泽这边会带肉铭文，他其实如果主二的话这个吕布很难死，所以上路位置成都 AG 上会是一个很好的抗压点，然后下路位置中下是可以出节奏的，就看他们怎么打了，看他怎么动手了。不出意外一诺会刷完这轮野区再动手，因为第二轮野区马上要刷了，这轮野区刷完之后然后往下路找机会去控线，然后这个时候东皇会到四，刚好是 Cat 到四的时间节点，然后一诺刷完第二轮野区，然后九成如果同时转下去完成一个四包二，他们就能打，但是要防的是对面的干扰，干扰对于进攻方来讲这个玩意是削了，总时长是削了一秒，但是防守仍然是四秒。而且这一波下路位置如果说要去的话还得看情况，在中路都在往中路靠，因为 XYZ 这边不鞋是知道吕布在里面的，对，他有个防守干扰，再加上大乔如果有大可以把人传过来做防守。哎，抢到了，这波果然嬴政是开始往下转了，而且是要在四分钟之前，但是进不这里3-3了，看一下，注意注意，这波应该在打起来了，兄弟们，布鞋在装捅到了大闪，可以漂亮，真漂亮了，那是兄弟们，九月的布鞋直接装了一波呀，这个布鞋往后撤了一波，他大招没有了，但交闪现了，算了，兄弟们，撤。也被打出来啊，刚九月是藏了一个视野，然后一套爆发，卡了一波视野，然后你让他以为没有人了，然后直接这个刚刚在抢河蟹，九月出去捅了一下，布鞋是果断闪现跟的，橘右京居河先手了。这个玩意的橘右京聚合之后直接接大招会非常丝滑，因为橘右京的二技能改动了之后没有了后摇，后摇变得非常非常短，是的，一直在装一直在装，是吧，库奇在装，就是因为这个河道这里装的差不多了，直到近战然后直接二技能捅到给这个大招一套直接秒掉，直接大这一波，哎呀，西河倒了，九成往下转，两边应该是换了大招扫掉对方的大桥，但是 Cat 这里也死了，换掉了无所谓，两边有所谓互换还行，下路等于说不赚啊，杀了一个大乔，一换一，看杀完之后能不能趁秀子这里没保镖了，然后去推这个塔，因为九成没有选择回线，他这波必须得拿塔才能打这个车嘛。对，完了，这个大招压得有点伤，林梦大招卡着他们二技能，虽然动不到，但是还是那个塔还守下来了。炮车直接被秀子，这波协防还可以进他们家野区了。九月被跳起来了，九月这一波肯定要倒了。之后陪阿泽的伤害先杀掉了九月的橘右京，这波成都 H 奥会是防守野区成功了。是的 ，Cat 复活出来是直接往上单去走的，帮助自己的一诺去防守野区，而 XYZ 其实林梦是往下走的，而且已经录视野了，上路是二压三，这一波想去反蓝没有成功，被成都 AG 上路会开大招咬人摇下来，强行换塔了，
来换下路的节奏，利用大乔的大招做了一个止损，还行。我觉得只要防御塔亏的不是很多，包括经济没有拉开很多，对于 XYG 而言他们是完全能够接受的。他这个阵容能守啊，有王昭君、嗯、他们就已经做好了一个准备，而且这把王昭君最好跟他能配合的人是老夫子。对的，野娃一手野娃这波动作绕后能不能回去，被推了一手回去了，哎呦吓死我了，有回去了。是的，这个圈是放到了墙、哦，这还好点点，还好在墙。如果出城卡回城的一瞬间推，那就漂亮了。嗯。上路的话，酷邪选择了大闪去绑一诺，被一诺的大招给躲掉了，也没有成功。是的，两边都在找机会。他们针锋相对。哦，这波是直接闪现穿墙。是游走会互换的那一波。嗯。中线又是被林梦的王昭君大招先清掉了，下路位置吕布已经来到了正面，而且东皇他也是有闪现的，五个人啊，从这上位是五人想选择了打对面的蓝区，但蓝区没有资源啊，只有一组小野，然后主要是龙，估计还是要换，还是要换。我觉得主要是这条龙吧，先把龙给拿了。现在他们是一个小优，那另外一边 XYG 也在换龙。两边已经换的，这是第二次了。点了一刀。阿泽这波站位终于靠前，看一下酷邪要不要火了。反手跳，东皇是咬到了王昭君。哎，这一波哎，我进进场，先杀掉了两人。非常丝滑，直接完成了双杀，再换位出来。九月这边想打呀，但是被嬴政的一技能给封了个路。另外一边，老夫子和伽罗杀掉了出不成的落单的二换二。双方打了一波二换二。一诺这一波打得挺漂亮的，进塔直接切掉了两个人。孙离也是射手加上辅助。出城刚刚是进去塔里边补伤害，补完伤害之后位移出来没技能了，应该是被酷邪给逮到了。但这波打完陈哥已经没有办法去压 XYG 的中塔，而下线又是老夫子这边先带的，等于刚刚那波团打完了好像谁都没有赚什么，都是人头的互换，慢慢拖。我们这边两个边都是需要发育的，而且两边的经济目前咬的都非常紧，他们该发育的点都在发育，像九月的橘子之间4900，然后一诺这里的镜也有5300，因为有两个人头嘛，再加上他是一个小顺风，然后出城以及西柚豆的对位经济是不相上下的。嗯，重要的核心位置都下路塔应该就直接放了，主要是九城这里吧，九城它是这一把比较好破局的点，因为它的一个打团前的消耗会让 XYG 这个大乔的大招进入一个选择，对面嬴政放了个大把你后排打残了，你要不要去先利用二技能把它传回去，再利用大招传回来，过来如果你先这样子的话，那你团战就没有这样的一个车轮战的打法了。对的，所以九城嬴政这局的大招会让 XYG 的大乔可能会有一个面临着选择的情况，而且他的经济一直居高不下，跟第一梯队是持平的，而且他扫大这个角度很好啊，把大乔又扫残了。嗯，你看这样就会拖你自己的拖 XYG 的节奏嘛，虽然九城这里的伤害不致命，但是他消耗你会耽误 XYG 的时间。嗯，一波一波消耗下去就把视野抢回来了，而且中路位置都还在塔外点塔，塔外点塔，跟 GG 一样。看到了 ，XYG 选择是先把秀豆的伽罗保起来，中路位置让林梦一个人去守，走位躲一下嬴政的大招。就他们现在的走位都是走自家的野区，比较保守的防守视野，嗯、然后以带线然后拖伽罗的发育为主。等到加到这里觉得我有三件套了，后面那我可以接团了，就三件套豆子在蹲，能接团建立在经济差不大的情况下，如果你三件套了，下路只漏了一个人的视野，你前经济你也不好打。是的，现在这个经济差是没有拉开的，然后两边都在互相带边线啊。中路位置九月是在中路做了一个协防，上路位置想要去点塔，想破二塔的，应该能破完他们是可以随时走的，这是大乔的好处。磨一下，然后下路就没有着急点，但是及时的回来回防了自己家下路外塔二塔。是他们也没有说我这波硬要把你的塔磨下来我再走，那样的话有风险，万一一诺进去之后一个大招把他们给聚出来了，那这波就伤了。而且秀豆这里是没有自保能力的，他会吃到近的全额伤害，他不像虞姬有二技能。是的。XYG 其实他们也在吃亏当中有慢慢的去进步了。秀豆这把我觉得挺难发挥的吧，对面这个阵容、嗯、一个公孙离射手型刺客型射手，还有一个镜。但我觉得成堆记这一局其实得要视野有点难占，东皇给的压力还是比较大的。等10分钟嘛，这不来了，来了，这条龙如果拿完之后
就可以打一波进攻了，因为他们有东皇可以塔下去越。嗯，看一下四方的单边视野。XYG 提前站好了视野，进来了，动到了，吕布被逼，但没有用，吕布太肉了，打了一套这个大招没有拉到人，空了，先做钉钉回去，另外一边咬到大桥之后，两边的游走为两边游走，先换了，可以，他们倒了两个兄弟们。那这样的话是 H 超会二换一，还是亏了一个人头？亏了，亏了。东皇是咬到对方的大桥进行了互换，阿泽的位置是和自己的队友位置稍微离得有点太远了，而且自己卖的有点太深，在对方的这样的话，主要这个位置在对面的塔下打的，是的，就他们想进这个口子，有王昭君，你挺难进来的，没错。而且第一波是吃了王昭君的冰冻以及大招，那这波打完之后 XYG 有人数上的优势，选择了开比较优势的暴君，暗影暴君被 XYG 拿到了，然后 Ino 是选择了去换主宰，看拿到这个主宰能不能有机会推进一波、啊、不好推，因为对面拿了这个头颅暴君之后，现阶段这个伤害能补上来了、嗯、在主要就是XYG 在四河选的这个王昭君会阻碍成都 AG 超会去提速，因为林梦这里非常的小心、嗯、他只要不死基本上一波兵线到他一个大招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他现在 CD 也差不多满了，有身上有蓝 buff， 而且他放大的那一下他大招其实已经开始转 CD 了，对的，现在圈上最高的经济是一诺的镜，这个镜有可能会成为一个伏笔，因为对面如果老夫子捆不到这个镜，秀逗这里会很危险，嗯，是进，现在只要把装备做好了，秒后排的脆皮还是太简单了，兄弟们。去躲冰冻，对，要躲王昭君的二。然后来看一下酷歇，这里是苏姬之枪，后边直接补肉，他这把是要吃东皇的咬。然后比较极限出装的是一诺，这里他出了纯输出，并没有出什么荆棘护手、反甲，他现在是宗师按战斧加上破军三件输出，要的就是瞬秒，做一个收割点。对他这波不敢对方的输出，不太敢动手。嗯。容错率也很低，他这个出装，他后边没有开始运，我觉得不用补碎星锤了，因为他是一个杀后排的人，他可以补一个名刀之类的，嗯，提升一下他的容错率。到时候这样还差点钱，差点钱把破晓给背出来。然后看 Cat 非常有想法的去藏到了对面上路二塔前的草，上路可能是应该在换，他是提前越过兵线的视野过去了，但 XYG 选择了带相反路的兵线。破下路的二塔，那应该是换塔。吕布选择回城，九成的嬴政有大招可以清线。那就是一个正常的换塔。嗯，现阶段两边拿了沉着十分钟，这个暗影暴君和暗影主宰之后都没有做事，但他咬到了也杀不死。哎，是知道里面有人的吗？他是个老夫子，再稳一手。他这个位置咬到之后自己有点等到子把破晓给背出来，点人就特别痛了。一直在给假的走位，我们这个就差不多拖的差不多了。先看这波 XYG 正面打超清场，那酷刑应该是想大闪的呀，这个距离啊，但是闪现没按出来，嗯、哎，对，不然的话他应该是闪现没按出来，那个位置就开大了，还是能感觉到这一把比赛给他给弟弟们的压力、啊，闪现那省了一个闪，好吧，省了一个闪，省了闪现的 CD， 九成继续塔歪魔塔，这波想大闪，他知道了闪现没按到，没大了，我的酷刑，没有人能第一时间留住他，很少去看到他有这样的失误呀。哎、侧面阿泽也是帮他在开视野，如果说九成被开的话，他的大招也可以去进行一个拆火和反打，两个人帮他开视野左右，这样的话怎么说，兄弟们 XYG 有点不太敢带，怕对面蹲，有点怕，对面，但是还是强行出去了，闪现怎么说，咬谁、啊、去吃咬，可以这边回去，大招能再过来吗，大招给留下来，但大招放出了自己大招，但是大招全部过来了呀，兄弟们啊，虽然留了我一个兄弟，但是过来了，跟大招什么什么什么，可以啊，秀逗完全嘎嘎乱输出啊，这个位置到处全部烧灌满了，还有一个东皇，这把东皇给烧掉，点他点他点他，再被秀逗点死，秀逗二连击破，刚刚这边九月是被九成的嬴政扫成了残血，但一丝血没有收掉啊，主要是留下了西河，但是西河一留下来，所有人又点大招全部过来了，这一波干扰感觉是能打一波的呀，落地直接把他秒了，往前走往前走，把这个伤害全吃了，西河吃，打他摇过来，可以把这个银针宰了，还有炮车，后面还有个兵，他们还有两秒五秒，应该是可以的吧？卡住他，兄弟们给了一个聚合，把他抓二连击破，有兵线可以一波让我们恭喜 XYG 连追两局。这一局是将成都 AG 超会打了一个猝死啊，而且这一局大乔体系获得了胜利，其实在体系上是非常赚的，前面他们已经稳了非常久了，成都 AG 也稳了很久了，2-1，但就这一波团战下路抓的这一波大乔大招开了出来，主要是大乔那个大招出城想过来跟输出
但是别人橘右京，老子同时落地，就等于说我不用位移，我都能直接切到你这个射手，先把出城给秒了。好的话，我们都说，接下来把时间交给评论席零二。嗯，那我们上半场的一个赛果呢是 XYG 这边2-1领先于成都 AG 冲奥会。对。而在这刚刚的第三局，看到 XYG 最后那波大桥跟团队的一个配合是非常的顶尖的。对，我看前九分钟，我就很害怕，我第一局上第一局，我第一局的预言感觉要成真了，又开始无限在中路干架了。对，而且这把还是拿了个大桥，在大桥最忌讳的就是在中路打。沉着。冷静，我的宝，想明白了，想明白了，开始带边路了。就是中路我挂了王仁君，这个点是非常的重要的。我们先看下这个出装很有意思 ，XYG 这边的，对，就是西河的大乔出的是冷静之靴，然后最后一波为什么所有人都回去了，他被吕布击飞了，就因为这个。但是也是错进错出，自己变成一个诱饵，对，变成诱饵吸引了东皇和那个吕布想要去追他，所以才传了个大招，队友刚好过来去配合。然后另外一方面，大家可以看一下橘右京的一个出装。因为这把说白了，老夫子他除了开团之外，他还有一个边带的一个任务，对，所以正面还需要有一个就是半前排的一个情况。嗯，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橘右京在最后一波团战里面他卡了嬴政基本上所有的伤害，自己还没有死的一个原因，撕血那个也挺极限的。是的，出血就打了6.3的输出，在边带的时候真是纯纯工具，正面的人能够在正面扛住。 对，要不然就会像前面成都AG双会那种打法，强行中路给你开，开到你灵梦，如果说你灵梦没有放出大招，你中路就破了。对，所有人都只能往后退，因为你没有一个能够给伽罗创造输出环境的人，因为你老夫子在边带的。没错，所以我也觉得这把是觉得小妖怪想明白，这个想明白了就好，想明白了就好。对，其实之前我们复盘 XYG 比赛的时候，就会觉得他们在场上的学习能力是很强的。是，嗯，但是这最后一波，因为也是大乔这个英雄的英雄机制，在打团方面的话 ，XYG 确实会很占优。这关键是错进错出啊！哎，确实是错进错出。哇，本局的 MVP 依然是给到了西河，这一局他使用大乔，也是自己本赛季使用次数最多的英雄，拿下了比赛的胜利。但不得不说，对，但不得不说，这波大乔落圈了之后，整个所有队伍来讲，他的一个分配是很好的。这不又要分我半个 MVP 了？人把这些顺便。比较我要半个 MVP 进账解决掉了，嗯，所以我觉得这一盘还是整个 XYG 他们的一个配合，包括思维确实较第一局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转变。没错，这就是给老板点点关注的力量，不管你信不信，对吧？思路还是挺准的。是的，就该带线的话会去带线，然后参团的时候也是会等老夫子有闪的时候会去中路开。被传出去，结果在天上，结果天上下来，我感觉这一波可能要把气和卖了，所有人全部点过来了，位置是很不慢。刚起来，然后我们看这个地方，橘右京直接去把嬴政卡住，然后剩下人是解决后面的。他们在团战带刀九月卡 C 位，嗯 ，nice。不过大乔放的这个大招，其实铸成就很尴尬，因为在圈中间，就他想走，手里没技能，走也走不了；想打，其实落下来的人就直接把他秒了。是的，就整个战场的话，成都 H 商会这边是被分割掉了，对，被分割了，嗯，被分割掉了，导致他没有办法说把自己的阵型摆好。是，然后嬴政也没有办法把伤害灌满，然后静也没有办法完成一个收割。因为他们本来就是刚开始想的，我相信也没有想到能留一个大乔。但留住了，就东皇也吸了，怎么办？进退维谷，我是杀呢还是走呢？那最后去杀的时候是一个吕布的，发现伤害不够。你想，对，你们想，如果我杀，我人必须过来，对吧？对，我不杀，是不是东皇就死了，是吧？所以就很难受。主要是还有怎么样都很难。就大乔在脸上这种，哎，就几乎没什么选择的余地了。是的。这波我记得是王仁君过来强行打吧，是这一波吧？对，为了清这个中线嘛。对，实际上他们已经可以清线了，但是后面又想打架了。弄这一波，这波看到为了把这个中台给守住，是强行闪现过墙交大招，非常的好，非常的好。这局其实成都这场会还是挺可惜的。对，但是后面来讲的话，就是开始做一个边带，靠大乔做兵线的选手，我尽量去给你打一个多大招，或者我有准备打你无心的一个。准备的，对，这波你看，其实东皇闪现去咬的话是分割了，就有点脱节了，因为大乔的一个大，昭君的一个大，对，两个大招他就队友不敢过去了。是的，对，你看这个时候我们注意看大乔，兄弟们我走吧，哎，等下一个捆到，哎，圈的位置不错，对，队友来了。因为这个时候成都 AG 商会背后全部是 XYG 传下来的人，就相当于整个成都 AG 商会是被前后围攻了。这个叫做到底是谁包谁。对，好的，本局依然是为大家准备了 XYG 的语音回放，让我们一起来听听看吧。
没事，秒线秒线秒线。我也滚到哪里？吃到了吗？哎，来来来来 ，OK OK。哎，给圈给圈给圈，上去了上去了，闪现我了，三个，哎，我拉了，来来来，我没大了我没大了，这个哎，传还行啊，兄弟们这波，传传传，来了来了来了，死了死了，东方没大兄弟们，东方没大东方没大东方没大咬我了，死了死了这个，有加速有加速是有加速，给我抬给我抬，我回家了我回家了，我们杀完上有线上线射手上这个线，我把杀了，多了去一个过，有二大有二大，这个圈可以做这个圈可以做，不用，可以压先压顶顶顶顶顶。我先顶一波，他没大就好了，他没大就好了。挡线，兄弟们，线线线，杀人杀人杀人！还有个还有个，有四秒四秒，就一个人啊，兄弟们，还行啊，可以可以。一个人可以，都点塔都点塔都点塔，兄弟们，斗人斗人，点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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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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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吧，来吧来吧！哎呦哎呦，张大波主动，我偷偷的躲在后面，我们就狗他就完事了。哇，这一局他们的语音跟上一局不太一样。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多多转发，拜拜。